重感冒。现在煮一下雪梨橘子水给他喝。这是第3天了，他说喝了喉咙不服，就叫我再煮多一点给他喝。带饭过去给我妈，这个是饺子带给我哥吃的，我哥在那里看。舅舅在那里。哦，还有外婆说她今天要洗头哦。洗头啊？叫我带洗发水，她说在这里住院几天没洗头了，头痒了，还要带吹风机哦。他没有带吹风机。要不带梳子啊？梳子他有。哎，你们把口罩拿上，现在那个感冒什么传染好严重。对呀，好厉害，有那个病毒。到医院了，把饭拿上去给外婆和舅舅吃。好，这有嘞。泡面。好，你好。明天中午再写。你就写今晚太晚了，辛苦小姨了。不辛苦。这个是煮的排骨汤。好甜啊！外婆说好好喝。哎呀，点嘛？我不过有。赶紧过来给外婆洗头了。外婆昨天晚上说了一天晚上，我怎么什么时候还不给我洗头啊？讲的很难受的。好。洗头来嘛，我胖啊，痛了吗？好啊，开始洗头给我妈了，我妈吵了几天，她说在家隔一天洗是吗？现在好几天没洗了。还是他外婆啊？哎，手上。外婆担心把那个水溅在地板上面会别嘛，我来给啊。头发跟我妈的一样少，一模一样，真的很少。我跟她的一样，头型都一样哦。直接上去挤，不用挤那么多。这个是清水的，不是椰子水。哇，就这样吃点水就能洗了，厉害哦！可以这样洗头的。她洗头要看日子的，要出太阳，要有太阳照着它温暖，要不然洗了它凉，它又骂你的。舅舅说，明天你们还不去洗头给他，他明天就拔你们的毛了，真是太难受了，高级享受了。你看这小姨今天是洗过的，头发专业的，泡沫好绵密啊！担心把衣服弄湿了，加一个垃圾袋。老頭冇啊，有啲女人用頭頭最都好攰啊，你俾他嘅，即係啲最嘅嗰台啫嘛。我以前幫他洗過啦，用那些洗髮水啊，起碼打5次都沒起泡的，像水一樣流下來的，這個就能有泡，1次就有泡，這個第2次就這麼濃的泡。對啊，過水啦。過水。昨天就想洗啦，我很晚才來呀。用頭髮。油头啊，又不會燙頭的，我們那種傳統的就是吹的頭皮發燙的。你看剛才那個頭髮是連着頭皮的，現在蓬鬆的。我看起來頭髮變多了。長髮飄飄，你看又柔順，一絲到底，飄逸的長髮。奶奶灰哦。染的不得，這個是外婆灰。好啦，漂亮了，可以了。最後我。好，哇，漂亮哦，美女哦，長髮飄飄。可以。我頭髮比我都漂亮哦，你看。OK，我頭髮啊。狗屁。再往後面是美女，時尚美女一樣哦。是後面。18歲的背影。哇，搞面哦。18歲的背影。确实很蓬松，你看这个头发，这一点点的头发，对呀，很美了。你的头发笑的见牙不见眼，跟你一样哦。对，你看头发这么昨天吵死了，我的天哪，这么长，跟我的也是一样。多个好。对啊，hello啊，漂亮的。这东西不错耶，对，不错耶，对，都给没了。